守卫玩家变成了篮球，本以为他会躲在体育馆里，哪知这家伙偏偏不走寻常路。只见其先是潜伏在水里伺机而动，见四周无人后，一头扎进了泳池里，表演了瞬间消失术。这如果没带个20倍镜，根本看不出个所以然，更别说静态视力为0的 CT 了。2号玩家是铠甲勇士，开局便邀上铠搭子想要搞事情，在城堡两侧左右对称放好，赫然充当起了门神。有个绿青蛙只是瞟了眼便匆匆离去。正当玩家暗自窃喜之时，举手投足间就被突了，还好自己腿脚麻利，果断转移阵地。哪知2年半的疾跑还是没能快过 CT 的滑板鞋，直接原地成盒。下面这位玩家是个围栏，看见前方的木栅栏萌生了个大胆的想法，利用复制粘贴之术外加左右幻化之法，团团圆圆围成个圈，为里面的灰机提供了庇护场所。但是这次的主角并不是他，只见有个万剑归宗的斗尊强者路过，擦枪走火导致人仰马翻，队友也是闻讯而至，看见那标准的一字马，表示太残暴了，头也不回便匆匆离去。